各位老师，还有各位大朋友、小朋友，很欢迎各位来到清华大学物理系哈。那今天其实我很荣幸，当时科学月刊社说要邀请我来给这个演讲，给一个演讲，然后我就在想要讲什么好呢？哦，那我看了一下这个活动，这个活动是天文派对夜，哦，那所以我就有了一个灵感，就想说，刚好我们最近开始在做的一个研究计划，跟这个其实扯得上一些关系了哈，就是说我们做的研究其实跟烟火秀是有点关系的哈，所以既然派对开始了，那我们就开始来放一些烟火秀哈。所以呢，这是这个题目的来源。那等一下讲到最后，其实各位会看到，其实我是假借这个名字啊，跟各位介绍我们台湾的第一个太空天文望远镜大概是这样。那所以呢，我们来看烟火秀这是烟火秀嘛哈，是不是这样？有人知道这是哪里的烟火吗？猜得出来吗？义大，好，很好。那义大在高雄，对不对？高雄在台湾，对不对？台湾在地球上，对不对？地球在太阳系里面理事长讲。那太阳系在哪里呢？在我们的银河系里面。那我们的银河系在哪里呢？太空当然是啦那我们的银河系在一个星系团里面。那这个星系团呢，在一个超级星系团里面那这个超级星系团呢，就在这个宇宙中的一个大尺度的结构里头啦所以是在宇宙中所以义大放烟火的时候，其实也就是宇宙中的烟火秀啦OK， 那当然我今天要讲的不是义大的烟火秀假如是的话，我们节目就结束了，我们可以去参观天文台了好，那我要讲的烟火秀是什么烟火秀呢？比较像这个。那这个是其实是一个示意图啦这个是整个天空整个天空。那背景这些亮亮的其实是一些遥远的星系。那这边一点一点亮亮，一点一点亮亮的，就说各位晚上看星星的时候，星星平常我们叫恒星，对不对？恒星基本上就说没有变化，相对位置没有变化。那好像从古时候到现在，我们看星星。当然我们没有在古时候看星星不过大概古时候的人看的星星跟我们看的星星基本上也都差不多一样都没有变化。那所以好像这个宇宙就非常的没有变化，很安静一样。那不过事实上这张图就是要告诉各位，其实宇宙中的天体星星们其实有变化的。那我们当然平常跟男朋友、跟女朋友、跟小孩子、跟爸爸妈妈，假如去看星星的话，是不容易有看到这些变化啦不过呢，在天文里头有一些容易看到的，做天文研究的人容易看到的一些跟时间有变化的一些事情，比如说像超新星，偶尔就会有一个忽然间出现一个星星，那这种事情也是蛮多的其实是蛮多的。那只是说不容易肉眼看到那做超新星研究的人，其实差不多一天平均起来一天。可能有发现1个、2个超新星，它就是忽然间亮起来，然后慢慢的暗掉。那个是在可见光看到。那另外这张图呢，其实我从这个地方拿出来的，要感谢他们，这是他们画的它其实在讲的是一个无线电的闪烁的事件就是说忽然间有某个地方亮起来，在无线电波亮起来，那就没有了，很短的时间，也许毫秒的时间就不见了，就没有了。那很可能过几天，在别的地方又有一个亮起来，还不晓得是什么。那这件事情到现在还不太有答案，不太清楚为什么会这样。在外太空有很强的无线电波亮起来不见了，亮起来不见了。那所以它到底是什么？是外星人跟我们打电报吗？不太清楚。那打电报怎么闪一下就不见了那不过我今天要讲的跟这个很像。但是呢，不是在无线电波的波段，是在伽马射线的波段。那所以呢，更可能情况是这样子啦。其实是这个样子就是说呢，这整个天空，那这个是有某一个仪器它是可以测量到伽马射线的。待会我会设法解释一下什么叫伽马射线那它可以看伽马射线，然后呢？这个是一个横轴是时间有一个仪器，那么它看伽马射线，
然后时间纵轴是强度亮度，然后他就看，哎，有一个时候的时候，忽然间亮起来了，好，亮起来大概10秒左右，那亮起来后来要按掉。那你只要拿这一段时间的数据来做一张全天星图的话，就是这个，就长这样。也就是说，整个天空在这个10秒里面，你就看到这边有一个很亮的东西，比所有其他东西都亮。好，在伽马射线这个波段 ，OK， 那所以这个其实是我今天要讲的主题啦。好，因为这一种伽马射线的爆发，就好像我前面所秀的那张图一样，忽然间发生，持续10秒不见了，然后呢，也许明天，也许后天。又有从别的地方也有发生一个别的地方可能发生一个类似的现象，哦，这样那就像我前面那张图闪闪的这张图一样，哈，这个是缩时摄影的示意图啦，哦 ，OK， 那所以呢，来自外太空的伽马射线爆发，它究竟是什么？哦，发生了什么事情？那这个就是天文学家一直很想要知道的，哦，就像刚刚我说无线电波的爆发器也是类似，哦，也是一个未解的问题 ，OK， 好，那。所以我这边讲到伽马射线，所以我下一章应该是要来跟各位解释一下了哈。我们可能要先稍微上个课，我希望在很短暂的时间里面可以把这个课上完。我一直在讲伽马射线，伽马射线。那比如说我刚刚也讲到那一闪一闪的，是有无线电波的，也有看到无线电波的爆发啦，也有。那无线电波可能各位比较熟悉啦，为什么比较熟悉？常听嘛哈，无线电台或者你用手机传递讯号就是用无线电波，对不对？那无线电波跟平常我们看到的光其实是一样的东西啦。哦，你说一样吗？我们平常看到的光，那跟无线电是一样的吗？哦，那这件事情呢，就是说，比如这个图可能大家还可以接受了哈。比如有个阳光经过一个棱镜，那因为光它其实是一种波，它是电磁波，那波就会折射。那波长不同的折射的情况就不一样，所以就会散开来，就会有这种色散的现象。所以我们就会看到阳光经过散棱镜，啪就变成红橙黄绿蓝靛紫，这样子，对不对？那所以呢，这些就是波，因为波长不一样，那表现成不同的颜色。那所以因此我们看到光 ，OK， 它们是电磁波，不同颜色的光只是波长不一样。好，大家都 OK 吗？不 OK 的话，欢迎来念物理系啦，OK， 好。那么红色的外面这里有没有东西呢？古时候的时候，就是有人就是在这边放一个东西，就发现它会越来越热，就觉得这边应该也有东西，所以那是红色的外面，所以叫做红外线。红外线就波长比这个更长的叫红外线。那事实上我们了解到，其实当然可以比它更长、更长的。那长到各位那边的时候，就叫做无线电波啦。所以无线电波是波长很长的电磁波。那往这边呢，那就波长越来越短。好，那因此呢，整个电磁波波谱大概是这样哈。各位看中间这个，那么比较左边是波长比较长的，比较右边是波长比较短的。我们刚刚讲的，比如可见光，这个叫做可见光，是某个波长。那今天晚上大家放轻松，不要管那些数字，你不用管它，就是有某个波长就对了。那波长比较长的，刚刚讲红外线更长，微波，我们习惯的称法，这个微波就各位微波炉的那个微波，就是因为微波里面就是有用这种波长的电磁波在加热你们的。不是你们的啦，我们的食物OK， 那波长再更长我们就把它叫做无线电波。那么我今天要讲的其实是往短的波长短的地方前进的，比如紫这边红橙黄绿蓝靛紫，对不对？紫外面就是紫外线，那波长再更短就叫做 X-ray， 再更短就叫做伽马射线。好，终于扯到我要讲的东西了伽马射线。所以它基本上呢，跟我们平常看到的光是一样的，它只是波长很短。只是这样而已。OK， 好，那所以呢，你说那伽马射线，那所以我们看到那些伽马射线爆，或者刚刚的无线电波的爆，那会不会打到我们？我们常常在这边，它爆一下会不会打到我们？我们被伽马射线打到，感觉好像不太好嘛，是不是这样？会不会这样子？那幸亏呢，这张图各位可以看，我们幸亏我们活在地球上，第二有个大气，那么大气会对这些电磁波，从外太空来的电磁波。会有不同的反应，不同的波长之间有不同的反应。那这张图呢，就看到说横轴是我
在讲的波长。那现在右边的波长比较长，那左边波长比较短。好，前面那张图刚好倒过来，可见光的波长在这个范围，哦，比1个微米小一些。哈，这个范围，红、橙、黄、绿、蓝、靛、紫这样可见光。那纵轴是大气的不透明度，也就是说，可见光哦是很透明的，所以太阳来的可见光可以到达地面，我们看到太阳。但是呢，不同波长的哦反应就不一样了。那无线电波也是可以到达地面的。那红外线这边就有些时候会被水汽吸收，所以不太容易到地面，可能要到高山上去才可以。但是比如像紫外线、X-ray 这些，其实不会到达我们地面的，它会跟大气起作用，你可以说被大气吸收掉。好，所以外太空来的 X 射线、伽马射线是不会到达地面的，所以我们很安全。OK。哦，那因为你可以想象，假如这个是 X-ray， 假如 X-ray 从外太空来的 X-ray 可以打到我们的话，打到地面的话，各位觉得会发生什么事情？哦，不太好嘛。我们觉得不要常去照 X 光，对不对？但是假如可以照下来，每个人都会看到排骨啊。哦，因为那个 X-ray 就是医院用的照 X 光的那个 X-ray， 哦，你就会看到每个人都是排骨。哦，那我们看没有排骨嘛，哈，所以 X 没有打到地面了，哈。那所以呢，算是安全。那不过，那我们假如要去做那些观测，那显然就要到大气层外面去了。那所以因此，假如要研究 X-ray 伽马射线的，这就要到外太空去。那所以就会有太空望远镜，哦，就要用太空望远镜来从事这一些波段的研究。OK， 好，那因此呢，就会有一大堆太空望远镜哦。这个就是长波、短波哈，伽马射线哦。大家顺便学一下几个单词也不错啦哈，负担也不会太大哈。伽马 ray 来，好。那有很多，这边有很多啊，它其实比这更多了哈。那这是几个比较代表性的。那有一些可以在地面做，大家比较熟悉的观测这个可见光的天文观测，有天文台，有个圆顶，里面有个望远镜。哦，那可是别的波段的哦，用的望远镜又非常的不一样啊。OK， 那所以是要在外太空来做这些观测。好，那所以拉回到我们今天要讲的主题了。伽马射线暴啦，就是说宇宙中的烟火秀，这样一闪一闪，伽马射线暴。最早先的时候啊，各位不要管这些哦，不要管这些，不用担心，不用担心，各位可以就轻松躺着听就好了。其实60年代的时候，美国放了一些人造卫星，要监视苏联还有中国大陆做核子试爆，哦，在地面做核子试爆。那会有一些东西到大气里面嘛，哈，那到大气里面会有一些反应，那些反应会产生一些伽马射线，所以美国就有一系列的叫做 VLA 的卫星哦来监视这些东西。不过后来这些卫星发现，的确有很多这种伽马射线的事件，但他们发现不是从地面来的，哦，不是苏联跟大陆在做核子试爆，是从外太空来的，哦，那所以就蛮奇怪的事情哦，就不晓得那是什么从外太空来，所以这个是早期发现的时候。那第一篇文章是在1973年发表，那事实上第一个事件是在1968年就发现了，但是因为这些是军事卫星，哦，所以他们东西不可以发表，哦，所以拖了几年，1973年解禁才发表。好，所以就发现了有这种伽马射线暴的现象，哦，宇宙中的烟火啊。好 ，again 我们又看到了，他们看到的事情其实就是这样，这个是一个示意图，就亮起来，某个时候亮起来不见了，亮起来不见了，亮起来不见了，但是在伽马射线的波段。好了，各位明了，伽马射线就是电磁波的一种，就是很短波的电磁波。OK， 好，那问题就是说，它们究竟是什么？那么，好，你假如完全不想看，可以把眼睛闭起来，没有问题啊。那么，那听我讲就好了。你假如不想听，耳朵闭起来。好，那这边就是说啊，每一个事件哦，它都是横轴都时间，它就亮起来这样，亮起来这样，每一个大家亮起来的样子还不太一样哦。有很多的 peak， 有些只有一个 peak 啊。那而且时间长短也不一样哦，就各有各的样子。OK， 好，我们赶快跳过这一页。好，那么所以呢，整个事情上。这一张是刚刚那些的一个代表了哈，刚刚那些就是比如其中的一张就这样，横轴是时间，然后亮起来啊很多 peak 这样。那这在比较早先我给各位看第一个事件的时候，那 Leica 也是类似这样哈。那另外呢，这个持续的时间，这个大概有30-40秒的时间。那事实上呢，每个事件的时间不一样，
有一些很短，只有毫秒、千分之一秒哦，只有毫秒的长度；有一些几百秒的也有。好，那所以呢，各位看到这边有一张比较古老时候的分布图，横轴就是持续的时间，纵轴就是说有几个这种事件这样子。好，那我们就发现，其实是有2群哦，这边大概将近1000秒、100秒、1000秒、10秒、1秒、1/1000秒哦，那毫秒在这边，所以有2群。那么天文学家做自然科学的，经常就是要做分类哦。那你做恰当的分类，就帮助我们做了解。那因此呢，看到这个，我们就会一刀两断，说有一个叫做长的，一个叫做短的，因为它分成2群，很可能它们是不同的东西，很可能它们有不同的原因，很可能。OK， 那有更多的细节了哈。分的时候，其实当然也不是这样一刀两断哈。不过今天因为我们只有30分钟多的时间，所以我就不再多谈啊。非常有兴趣的话，不只要念物理系哦，还要念天文所哈。OK， 好，今天工商服务太多了。那么这件事情从60年代、70年代开始发现这种事件的时候，那是天文界的一个重要的问题，因为不了解那是什么，好，不了解那是什么。那所以到1990年代的时候，哦，总共有看到了200多个事件，其实不多啦，因为当时的观测仪器还没有那么多，没有那么好。那当时看到200多个这种事件，哦，但是呢，有135个不同的理论模型，因为不晓得他们是什么，所以做理论的大家都可以做哈。那我这边写200多，那这里135啊，为什么这么准确哈？不是136吗？还是134？这是因为我有一次1993年的时候，我去参加一个 conference， 在那 conference 上面呢，就有一个人做一个 review 的演讲，就是说回顾啊和评论这些理论工作，他就放了一张投影片，那张投影片比我这所有我刚刚看到所有投影片都要密密麻麻，哦，他故意的，他就很多字哈，这样总共135个理论模型，很小小的字，小的字在里面。好，那你说他当然是不要我们看那个内容了哈。演讲的人都是这样，弄一张很密密麻麻的投影片的时候，就说你们不用看，听他讲就好了啊。好，所以就有135个理论来解释一个现象啊。好，那这些包括了太阳系里面，可能是太阳系里面的事情啊，哦，那可能是彗星河啊，可能是星系里面的事情啊，可能遥远的星系里面怎么样爆炸啊，哦，大家就是天花乱坠，随便说这样子。那不过呢，这个观测是这样，它们发生的位置其实是很均匀的，到处都有。假如是我们星系里面，非常可能会在我们银河系的盘面上面，那所以就会分布在银河附近会比较多。但事实上没有这个现象。好，那假如是太阳系里面的，也比较可能会黄道面上，然后比较可能啊，不是说一定了哈。那当时就说。这个就让大家开始比较倾向于觉得这很可能是遥远星系的事情，但是仍然还不是定论，那比较是定论是后来有一些观测，我刚刚讲说伽马射线暴在伽马射线这样亮起来很短的时间不见了，但是呢，后来呢就有在别的波段，比如说 X 射线，这个是 X 射线的图，各位知道 X 射线吗？刚刚我们有提到嘛，哈，就是说比紫外线波长更短的就是 X 射线嘛，好，刚刚说医院里面照的 X 射线，假如你用 X 射线去看伽马射线发生的那位置去看它，在它发生之后去看它，你会发现说，就有本来亮起来，然后后来暗下去，所以这显然是相关的事情。那这个是在可见光，这是同一个事件哈，可见光这边亮起来，后来暗下去 ，OK， 那也就是说这些伽马射线暴有在别的波段的余晖。啊，就是它伽马射线亮起来暗掉，但是呢，你去看 X-ray 看可见光，其实看无线电波也有。好，这些余晖，那这些余晖大家就可以观测的比较仔细，好，它们的一些性质。那么有什么用呢？比如说各位看看这是什么？这个是什么？太阳。你今天看到太阳长这样吗？也许是因为它从另外一个星球来的，对不对？哦，它的太阳长这样，哦，是不是这样？你还坚持是太阳吗？哦，很坚持哈，好了，坚持是对的啦，不然它还可能是什么？就很难猜了哈。所以是太阳，那太阳为什么长这样呢？哦，它的确是太阳了哈，太阳的确是太阳。那为什么长这样呢？哦，因为这个是在大概紫外线或 X 光看到的太阳。那也就是说，虽然像我们太阳平常这样，我们对它感觉好像了解蛮多的，不过事实上我们假如用
不同的波段去看它，其实我们会看到更多的现象。而且呢，比如像这些在 X 光亮的地方，它其实经常是有太阳黑子的地方啊。这两个不是同一个时候了哈，所以这边刚好没有看到。经常是有太阳黑子，就伴随着很强的 X 光。那么因此，我们从不同的波段的观测，其实可以帮忙我们来进一步了解那个系统的物理性质啦。那也是一样，伽马射线暴也是一样。我们有伽马射线的观测，有 X 射线的观测，有可见光的观测，那也有一些无线电的观测，那就帮忙比较能够帮忙做理论的人来架构一个大家比较愿意相信的一个理论。OK， 好。那么除了这个余晖的观测以外，还有一件事情是，这些伽马射线暴很多都被发现，他们是在一个遥远的星系里面。比如像这个例子。这个是有一个时候亮起来，然后暗掉。那这个东西是一个遥远的星系。那么这几张图也是这样，这是几张图连续播放的哈。这个图也是这样，有一个伽马射线暴在伽马射线亮起来，那这个是可见光的图哈，这是哈勃太空望远镜，这个也是哈勃太空望远镜，所以这是可见光的。这个点亮起来，后来暗掉。那所以呢，他们都在一个星系里头。那么从这个星系，天文学家就可以得到更多的讯息了啊，比如说呢，他们都有很大的红位移，从余晖的观测，从所在的星系的观测，就发现他们光谱里面有很大的红位移。Again， 因为今天时间的关系，我可能没有办法跟各位解释红位移是什么哈。不过大致上呢，就是说这个红位移就是说它红位移很大。代表他们在很远的地方，他们用比较大的速度远离我们而去啦，所以他们的光呢会往长的波的方向改变，所以叫做红位移这样。那因此呢，从这些观测就告诉我们，他们的确是很遥远的东西。那很遥远，我们又看到，所以表示他们本身很亮，能量很大这样子。那从这些观测，那做了很多人做各种的理论研究。大致上，现在的观点，一般的观点，刚刚所讲的这些伽马射线暴有分成两种，那他们大致上应当是这样子的。我们不是有分成长的跟短的吗？那长的从长的伽马射线暴，它们发生的星系所在的星系的位置，从他们那些光度的变化，大家觉得说，长的伽马射线暴其实是一个很大质量星球演化到末期的一个爆炸事件。那本来平常星球演化到末期质量比较大的，假如它有爆炸，我们就叫做超新星的爆炸事件。那这个也没什么大不了。但是呢，这个是极大质量的。那它们跟超新星爆炸事件不太一样，是它们极大质量，所以它们是一个超新星的事件，它的能量比较大，是一个超新星。那英文大家把它叫做 hypernova， 超新星是 supernova。那这个叫做 hypernova， 那能量大概会比一般超新星大100倍左右。那这个爆炸呢，里头产生一个黑洞，那中间有一些过程，就塌下去，中间产生黑洞，然后有喷流喷出来。那喷出来的时候，在这喷流里面很多高能的粒子，所以产生一些事情，那些事情，也是要到天文所来才能够讨论下去了哈。OK， 但是 anyway 呢，这些事情里面呢，就产生了伽马射线。后来产生了 X 射线，产生了可见光，那就造成我们看到的伽马射线暴了。OK， 所以那这种事情就不会重复，就有一个很大质量星球在那边塌下去爆开来，它不会重复。所以我们看到这些伽马射线暴都没有重复，就一个事件就那样，它不会说再爆起来。那么短的伽马射线暴呢，一般认为是2个致密星体，致密星体指的就是白矮星、中子星、黑洞啦，都是致密星体。那么这边特别指的是大概是一个中子星加上另外一个中子星，或者一个中子星加上黑洞，它们2个互绕，然后最后越来越靠近，融合在一起爆开来的事件。那么这个融合在一起爆开来以后呢，在这过程当中有类似的现象，因为产生喷流，所以跟这边有类似的现象，所以也是造成了伽马射线暴，跟造成后来的余晖。那不过呢，这个是这样子的系统，所以它们的能量。整个能量是比较小的比起这个小，那这个叫做 kilonova 叫 kilonova， 1000倍新星的意思好，那么 anyway， 这是目前大概的了解对于这些伽马射线暴的了解。那它们都发生在很遥远的
距离红卫一很大哦，很遥远，很遥远的星系。那因为是很遥远，所以也是很遥远的过去啦。哦，我们看到它的时候，因为它们是从很遥远的地方光哦，伽马射线也可以称为光传播，光的传播是需要时间的，所以我们看到它从几亿光年外过来，我们看到的时候是它几亿年前的影像，所以这个时候也就是你开始联想到了哦，你现在看到的我哦，可能是几个奈秒之前的我，所以你不太确定我现在是不是还在这里，对不对？哦，就是这样啊，是这样啊，的确是这样，所以进一步你就开始怀疑你的人生了，你也不晓得你的手是不是在这里啊 ？OK， 好，那拉回来，话是那样说了啊，不过我还在这里了，OK， 好，那所以他们是发生在很遥远的过去的，因此呢，做这些研究其实是有很多影响的，除了说设法去了解它们是什么形成黑洞，所以这个是一个黑洞形成的一个可能性哦，一个来源。那另外呢，它既然很遥远，那目前我们看到最大红位移的，也就是最遥远的哦，记录保持人是有一个红位移叫做8.2，那各位不用管这叫做什么意思啊，不过就是大概8.2，那就是很遥远嘛，很遥远，那大概是在大霹雳之后6亿3千万年发生的。你说熟6亿3千万年，有人知道我们现在据说是大霹雳之后多少年吗？我有听到137这个数字，谁说的？谁说的？好，很好，你的单位是什么？137亿年，好，很好。据说是这样哈，据说我们现在是大霹雳之后137亿年啊，你不要问我说几月、几个月、几天啦哈，没有那么精准。那你说所以呢？所以是很早以前了，多少以前呢？各位大概看一下这个图，这个就是说啊，某个时候有一个大霹雳，然后宇宙就开始膨胀，然后到了某个时候又膨胀的时候当然很热。宇宙间很热，密度很大，那很多电磁波物质交互作用，那后来膨胀，所以就冷却了，冷却到了某个时候的时候呢，就电子跟质子可以变成氢原子了。那个时候开始，电磁波就跟物质比较少作用了，那比较少作用，那大家干嘛呢？就慢慢冷却，那所以就是这个空的这一段，因为比较低温，大家也不太发光。到了某个时候的时候，各位知道我们怎么来的吗？我今天没有时间不然各位可以来上我们的普通天文学啦就是说，我现在越介绍越细了。刚刚本来介绍物理系，现在讲说天文所，那现在开始讲一门课了好 ，anyway， 就是说星球的形成是宇宙间的一些物质，可能是一些气体，可能一些尘埃，慢慢因为重力塌陷嘛，重力就是万有引力万有引力的关系，万有就大家都有塌陷下来，那温度越来越高，越来越密，然后开始有核反应，形成一个星球。我们太阳就是这样那所以呢，宇宙中在很早的时候是没有星球的。某个时候的时候，因为宇宙间充满了一些东西，然后他们就开始要形成星球。那什么时候开始形成星球呢？不知道啊。所以做宇宙论的人有不同的理论，有不同的模型。那么大部分的人大概都觉得，第一个星球大概是4亿年前，4亿年在大霹雳之后4亿年的时候形成的大部分的理论或多或少同意这样的数字。那星球形成了以后，星球形成就会开始发光太阳本来假如都是一些氢原子、氦原子，那不会发光。当它们聚集起来以后，进行核反应，就开始发光了。所以整个宇宙重新又有了光从第一个星球形成以后，开始又有光。那所以4亿年前，那这个显然是理论没有人看到对不对？显然是理论。所以呢，这个观测push 到6亿3千万，所以是不是我们可以看到更大红位移的，也就是说 push 更往前面去，是不是能够 push 到4亿年？那或者假如有一天有一个人看到，其实 push 到3亿年，或甚至2亿年，那就更好了。所有的宇宙论理论大概就可以死掉那做自然科学的人最喜欢这种事情了都是在找茬做自然科学就是一直在找茬各位只要知道广义相对论一直在被验证，为什么要一直被验证？验证都很好那他没有做很好，没有错，没有错，为什么要再验证？就是要找茬，就是要证明他是错的证明他错了以后，我们就可以有新的理论，更精准的理论所以呢，假如我们可以看到一个
更大红位移的，比如红位移20，那很多宇宙论的理论就该重写了，那就是非常好的一个事情，就增进人类对于宇宙的了解，对于宇宙演化的了解，所以非常好。那因此呢，这个伽马射线暴的观测有很多的重要性，好，除了我刚刚讲对于黑洞形成的研究，对宇宙论的影响。那我刚刚其实还有漏掉一个对于重力波的事情了哈，但是算了，我们就先跳过，因为这时间是太短。好，那么所以非常好。那因此我们很可能这个观测，我们不晓得它在哪边发生嘛，对不对？所以我们最好要全天空的监测才好。那目前国际间到昨天之前，比较主要的设备其实都没有看说全天空啦，因为比如在太空望远镜绕地球。其实地球会遮住大概一半的天空，因为你各位想想，那个人造卫星其实几百公里高度，其实贴着地球在飞啦，所以一半的天空会遮住，所以在另外一边被地球遮住的天空发生就不会被逮到嘛，那所以其实在这个天区的涵盖上面，其实还是有所欠缺。那么好，所以因此呢，在这个研究里头。在这研究里头，我刚刚讲余晖这个字是余晖，是很重要的。那些宿主星系也是很重要的，帮忙我们了解它的一些性质嘛，所以后来才有那些理论主要的观点出来，这非常重要。那这些重要呢，其实有助于说得助于说好的天区的涵盖，我们可以逮到很多这种伽马射线暴，那进一步去看它们的余晖。那不止逮到它们，还要有很好的能力，说知道它们在哪个方向。能够定位得很好。那各位可能因为不是这一行，没有办法体会说这中间的痛苦那因为你看多了那种一般可见光的天文照片，星星就在那里有什么问题什么就在那里有什么问题？但做伽马射线的，侦测到一个伽马射线暴，其实不太知道它在哪里，因为你就是一个仪器，有光子打到它，你不晓得它从哪里来。好，用各种方法所以大概可以说是从那个方向来这样子。那所以 anyway， 所以要来精进这种能力才好。那么，所以呢，要有更多的这种监测仪，然后 monitor GRB 就是伽马射线暴我们希望有更多，那就可以来增强这个天区的涵盖率，然后设法来改善这个定位的能力那事实上，小的仪器就可以做了在这一个问题上面，小的仪器就可以做。我为什么要特别讲小呢？其实做天文观测大才是好啦可以收集很多的光子，做很多的分析。所以欢迎大眼睛的同学可以来念天文我们需要收集比较多的光子那但是在台湾，尤其你说要到外太空去，大的东西就要大的卫星台湾没有大的卫星啦所以我们就要想，那小的东西能够做什么？那小的东西其实是有办法来帮忙的是有办法来做这件事情的。那因此呢，我就放了一个前一阵子流行的台湾 can help 台湾 can help， 那就是我们太空中心，台湾有一个太空中心了今天有兴趣来这边的人可能会比较知道了。只要在别的地方，我可能问说，台湾有个太空中心，有人就说有吗？台湾有个太空中心吗？好 ，anyway， 太空中心从以前开始，从福卫1号、2号、3号、4号、5号，现在在天上飞的5号，主要做遥测的是5号，那还有7号。7号也已经上去了那他们细节我就不讲了接下来会有一个叫做猎风者卫星，那接下来其实这个应该是明年1月就会发射，有3个立方卫星，那这个也是明年初应该就会发射。然后接下来目前正在用力做的是叫做福卫8号的计划，这个福卫8号里面有安排了6个卫星，打算从2023年开始1年发1颗，1年发射1颗，它主要的目的仍然是做遥测。遥测也就是说，平常你们看到台湾地图那种卫星地图就是这种遥测照的。那你说那么多干嘛？就是能力越来越好了，遥测的越来越精细了解析度越来越好。但在这里面，每一颗卫星它也邀请了学术界来提一些想法说可以做一些除了遥测以外，要做一些同时做一些别的科学的研究那所以因此呢，很幸运的我们就争取到了这6颗里面的第2颗。哪一颗是第2颗也不知道不过就是第2颗福卫8号的第2颗卫星上面会放除了太空中心自己的遥测仪器以外，就会放清华大学团队所做的一个仪器来看这个伽马射线暴所以呢，这就来到我们今天的第2个主题，对不对？
前面讲第一个主题伽马射线暴，那各位都明了伽马射线暴哈，在台湾没有几个人明了伽马射线暴的啦，所以各位已经相当不容易了哈，你大概知道伽马射线暴是什么，那在现场可能有将近不到100位，那你们是2300万同胞里面所选出来的100位啊，你们知道什么是伽马射线暴，很不容易。那么我们就是提议要做这样一个东西哈，伽马射线瞬变事件监测仪啦哈。因为其实不止伽马射线暴啦，还有比如像太阳，偶尔也有伽马射线放出来。地球不是核子试爆哈，但偶尔打雷的闪电的时候也有伽马射线。好，还有天上还有其他的中子星也会有。好 ，anyway， 那我们就打算呢，第二颗是从2024年发射升空的，第一颗是2023年。那这将会是台湾的第一个太空天文望远镜，放在福卫8号上面。那这个计划。这个人是我了哈，计划主任是我。那然后呢，另外我们有2个很重要的共同主持人，林志勋他中原物理所，曹哲之是清华动机系。那林志勋负责这个仪器的电子电路方面的，然后呢，曹哲之负责他的机械结构。所以事实上这2个人远比我重要了。你说我做什么？我没有做什么，要靠他们2个做出来所以他们2个人比较重要。好，所以我讲到这边的时候，我一定要把他们2个人的名字放上去才可以，不然我的名字都不应该放。好，那么所以这个仪器是怎样呢？虽然还没有做出来不过有个样子。那这个是福卫8号的第2颗卫星，底下这个就是遥测的望远镜，看地球的，看台湾的。那我们的仪器在哪里呢？在这里，这一个地方。太空中心他们规划给我们总重量2公斤。总电力要用电嘛总电力2瓦，然后呢，总体积2公升的体积我不是在抱怨我非常感谢他们给我们这个机会仪器可以放到卫星上面飞到太空去，我们非常感谢我从头到尾就只有讲感谢嘛，对不对好，那么这个小小的大概10公分、10公分的体积里面，我们的仪器长这样了就是有一片。在上面平平的这个是我们的仪器，下面一片，左右2边各一片，这样子。那这每一片呢，每一片长这样，这一片里头，外面其实是用铝包覆了那里面我们用一种东西叫做闪烁体，那各位不用太知道它是什么了就是某种闪烁体。那这闪烁体就是伽马射线打到它以后，它会产生可见光。那它的可见光呢，可以被集中到下面，然后再用有一种东西。我们叫做 SIPM 啦那它基本上是比较类似古时候的光电倍增管但是它现在做的很小，所以很适合太空使用经过它呢就变成电子讯号传出来，所以每一片大概就长这样传出来以后，那我们就知道有一个伽马线打到它这样子。那你说熟？那各位看我们有4片，所以假如呢从某个方向有一个伽马射线暴，它丢了一些光子过来一些光子过来。那么，假如从上面来想，大家可能比较容易想象。假如从上面来的话，那这一片就会逮到很多的光子，那这一片就会很少，对不对？那从斜斜的方向呢，就有某种比例，对不对？因此，我们可以从这种比例来推论出来它从哪个方向来。所以这个跟你们假如待会要去楼上看的望远镜差别很大。然后看那个光学望远镜，透镜光进来聚焦成像，这里没有聚焦这回事。但是我们还是知道光子从哪里来，知道光子从哪里来就是可以成像 ，OK？ 好，所以这个是利用这个方法成像。那我们做了很多的模拟说在卫星轨道上面怎么样那我们估计这个仪器每年可以侦测到大约40个伽马射线暴你说40个多吗？目前大概国际间大概1天1个啦那我们一年应该300多个嘛那但是因为我们这个仪器比较小那还有太空中心我们的福卫8号大概只有1/3的时间会让我们工作，我没有抱怨那因此呢，我们大概只能测40个，但40个也蛮多了，因为真的在 run 的时候，我们 data 一下来，我们的学生就要排班，这不分日夜的就要排班，赶快分析数据，就要赶快广告出去，让别的望远镜去看余晖所以到时候我们要排班。那所以各位看40个大概平均起来每个礼拜会有大概1个，那这蛮好的每个礼拜有1个。虽然每个礼拜有1个，我们其实每天要排班，每天要排班的。好，那所以到时候就会非常的忙碌。
那因此各位又看到这个了，所以到时候呢，我们就会看到这一堆东西。那我们的福卫2号、福卫8号的第2枚卫星上面的 GTM， 可能就会说，哎，我们看到一个东西，然后别的望远镜，可见光望远镜可能去看它，看到它的星系。宿主星系，看到它的余晖，从那些余晖宿主星里面可以去量它的红位移，那量到一个红位移10、红位移20，bingo， 好，那这个就是我们载到很遥远的一个伽马射线暴，好，那可能可以对于我们宇宙论的研究有重大的冲击，好，那我们期望会有那样一天的到来，所以主持人一直在跟我打 pass 啊，我平常演讲就是废话比较多哈，好，那因此我今天的演讲就到这边结束，谢谢各位。